大基本千万字，逐工要甲大家做伙来捌一日。人咧讲，咱做人爱谦虚，千万唔通碰风水鸡太无吧。今仔日要甲大家小解这一日，咱同齐来看到，这就是谦虚的谦，读考验谦第一条。古早大字字典解释谦有恭敬的意思，咱讲谦恭。另外，这个谦有小让的意思，咱讲谦让。另外，谦有自卑的意思，像讲谦卑、谦虚、自谦、谦顺。啊，若是讲话真谦顺的人，咱讲这人讲的话拢是谦虚。带大家做伙来小解这两个词。头一个读做过谦，这个意思是讲这人伤过头谦虚；第二个词读做谦虚，这个意思是讲这人谦让，袂家己自满。咱用一句话来举例，甲这两个词夹做伙。譬如讲，阿明做人真谦虚，万项代志拢先让人，也毋过有时阵伤过过谦，有较好的机会煞轮袂到伊。今仔日小解这一日读做谦，提供予观众朋友来参考。